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期大缝隙立焊如何焊接。咱们运条手法呢，采用月牙形运条手法，摆到两边焊条一定要平，让铁水与边线融合。咱们在焊接中呢，主要是控制熔池温度，摆到两侧一定要停。咱们焊接选用32焊条，焊接电流100。立焊大缝焊接中，主要控制熔池温度就行。这是咱们最后的焊接成型。